给你的时候太年轻了，我错把感激当成了爱情。简爱都这么大了，你说那不是爱情？因为我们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根本不离婚。光，别叫了，你想钱想疯了，居然把我给卖了。席亦菲，你阿姨又不在这儿。真的对不起。如果你真觉得对不起我的话，把你赔给我，我让你加入恒珠外贸。如果签合同的话，你用这个。我不会放弃的。你让我走吧。这个是我不能失去你，我缠着你，一辈子缠着你。天，简爱，明明没有太子命，却天天盼着抢皇位。不觉得自己刚才吃相有点难看吗？客户是抢的，男人也是抢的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很贱？别人怎么抢我不管，我从来就没有这么觉得。你不敢赔你的未婚妻，没你的事，简爱的事就是我的事。以后李简爱，你远点好吗？因为我爱简爱，我爱你，我不要争女人权。简爱，你赶紧回来！你赔我。